说过，爸爸和女儿睡一张床的。来了。Good morning。 Morning。我以为你还没起呢。啊？怎么这么早啊？难道你不让我进去吗？不方便吗？进来吧。昨天的东西还没收拾啊？啊。我看你昨天晚上也没吃多少，所以我早上再特地给你带了一点早点。干嘛那么客气？你昨天的那个干女儿，挺可爱的，看不出来她酒量挺好的啊。送她回去，晚上已经很晚了吧？累吗？还好。那我先收拾一下，我们吃早点吧，好吗？啊不用，不用了，真的不用了。明星，他昨天晚上喝醉了，所以我还真没听说过，爸爸和女儿睡一张床的。明星，等等。我必须告诉你，她是我前女朋友。林一轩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
那这件事我们大家就按照林总的计划去做就行了啊。这个What is this bullshit？ 谁写的？烂到家了，重写。李总，你看这文案怎么办？那就按照唐总的意见再做一份吧。好吧，是。行了，散会。把门给我带上。都是你惹的祸，结果脾气全发在我身上。这个事儿我都知道了，错不在敏熙，在你。是他没错，当然不能怪他了。你是不是对那小姑娘特不死心啊？敏熙都对你说些什么呀？他说现在这小姑娘也真够厉害的，都那么主动。不过我可提醒你啊，世上可没有免费的午餐，很容易得到的往往不是什么好东西。爱宝不会怎么样，他就是个孩子。来，同学们看一下黑板。今天咱们看一看光学效应光程，它的方程式咱们应该看看啊，是一个什么样的流程呢 ？hv 等于1/2 mv 的平方加上 a 啊，其中后边还有一个大括号，大家注意一下，来往本上写一写，记一下笔记，是不是？再看看这边啊，看看这个图示。这个图示当中，我们应该要注意哪一些地方啊？哪一些地方我们需要？你是我的爸爸，也是我的爱人。需要做一下标记，然后在你的本子上，还有下边啊，看一下下边这个整个左边图示的这一个部分，然后我们一共分为了几步？1步、2步、3步。除了这些东西之外呢，老师会布置一些新的任务啊。这是唐敏熙，这是爱宝。想不到啊，当年桀骜不驯、心比天高的文艺愤青林一轩，现在为了2个女的，会醉成这样。哎呀，你说你当年为了画一幅画，几百里上千公里的说走就走，连眼都不带眨的，现在这股劲儿哪儿去了？这女人跟东西不一样，好吗？这就叫英雄难过美人关。行了，别笑话我了，迟早你也会有这么一天的。我不会的，大丈夫先立业后成家。我现在就想着是怎么把这个公司给搞好。你小子就是个财迷，永远改不了的习惯。喂，兄弟，我有个问题想问问你啊。问？你觉得唐敏熙会对公司怎么样？会对我怎么样？我跟你说，咱们现在这个案子到了最关键的时刻了。其实我们只要把这个项目拿到手了之后，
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，对吧？自从我跟爱宝发生那件事以后，我知道唐米西非常生气。他在公司里见到我也不理我，就像看到仇人似的。为了公司的前景，为了缓和我跟他之间的矛盾，我打算约他出来好好聊聊。可是不管我怎么打他的手机，他都不接。始终躲着我，我没办法，只能发短信给他。是我的 business partner 林以轩。喝醉了。别这样。Don't you want me? Don't you want me?喜欢吗？我比你女儿好吧？
你就应该跟这小姑娘保持一定距离。你也一把年纪的人了，应该明白什么能碰，什么不能碰，对吧？我明白，我怎么能不明白呢？你假明白。你要是真明白的话，就应该跟她保持距离啊！而且你还当着敏熙，你这不给自己找麻烦吗？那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办？把他一脚踢出去，赶出去？人该狠的时候就得狠一点。敏熙可以做你的女朋友，做你的老婆，还可以给你一个光明的前途，而那个爱宝只会给你找麻烦。不仅你需要敏熙，我们的公司也需要敏熙。只要敏熙在，他老爹的资金就会源源不断的进入我们的公司啊！你说我说的对吧，兄弟？这么大岁数了，现实点，你不能再像那些愣头青一样重新创业一遍吧？怎么样？不喝了。再喝点吧，喝点。接着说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没再去找唐敏熙。我也知道他很痛苦，所以我不希望再打扰他。喂，你这朋友怎么回事啊？等这么长时间了。马上就到。最近没见到唐敏熙啊？别说见到了，我躲都躲不赢。听说他去香港了，疯狂购物，疯狂刷卡。哎，你说这有钱是好啊，你说咱们什么时候才能这么有钱？哼哼。哎，来了。喂，喂，信号不好。看什么呢？哦，没什么。哥们儿来了，走吧。走，你14岁生孩子啊，你还他爹呢？这是女生公寓，男性免进，知道吗？俊，你找他吗？找他给打电话去。什么人？这种人我见多了，还有这样的。来，各位叔叔，来，哎，来。谢谢你们今天来啊！谢谢。我先在这儿说几句话吧。各位叔叔也知道，我刚从国外回来，这里也不是认识很多人也没有很多的朋友。但这次的广告创意大赛真的是太感谢各位叔叔了，没有你们在的话，这次的事真的是成不了了。谢谢叔叔的广告赞助、官方支持
和活动的审批，没有你们，真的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所以 ，Thank you so much。小贝在这儿先跟大家敬一杯了，谢谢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我和老唐大哥相识多年了，今天为唐小姐借鉴薄力，很荣幸。来，喝，干！谢谢。郝董事长有如此乖巧能干、有事业心的女儿，让我们感到很荣幸。哎，哪像我那小子，一点出息没有，就想上国外去打高尔夫球消遣，不是买车就要换车，太让我失望了，真是一个败家子，是吧？来，今天高兴别说一声。哎呀，买西瓜啊！哎，来，哎。爱宝和唐敏熙还有公司的事，快把我弄疯了。我从来没有这样感觉无助过，完全不知道该用什么方法去解决。特别是爱宝在自己肚子上画了个圈儿，这个圈儿搞得我一天心神不宁。他究竟什么意思？他想表达什么？难道是那天晚上？以后如果我们生孩子，一定要生一个男的，为什么？因为生女孩我嫉妒啊。人家都说女儿是爸爸上辈子的情人，那我的情人不就被分一半掉了？你小脑子里面想什么呀？什么狗屁逻辑？难道你希望肚子里的是女生？难道真的是怀孕了？不行，我必须把这件事情问清楚。借的什么书你？一本根本看不懂的书。哎，你装模作样。这谁呀？你也不接？总会有人接的嘛。喂，喂，阿宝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我打你电话发短信，你又不接电话又不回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这孩子太不懂事了。问你，你那天在肚子上画个圆圈，什么意思？是不是怀孕了？你给我说实话好吗？你急死我了。喂，说话呀！你是不是怀孕了？李轩，你这个混蛋 ，Go to hell！那个张总是不是老是为难你啊？只要给我林逸轩一个机会，我就能干出个模样来。钱可是在我的手上，没有我松口，任何人别想拿走1分钱。成天没事他妈闹。我们分手吧，你应该去找个年轻的。你怎么又来了？喜欢一个人，就是这种表现。逸轩，这谁呀？姐，你好贤惠哦。你的女儿给我留下很深刻的印象。小孩子不太懂事，喝多了。我先送你。错不在敏熙，在你。不仅你需要敏熙，我们的公司也需要敏熙。Don't you want me？ 我比你女儿好吧？其实我们只要把这个项目拿到手之后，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。谢谢你们今天来啊！谢谢。难道你希望肚子里的是女生？这孩子太不懂事了，是不是怀孕了？
这谁呀？你也不接？总会有人接的嘛。喂，喂，阿宝，你怎么回事啊？我打你电话发短信，你又不接电话又不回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这孩子太不懂事了。问你，你那天在肚子上画个圆圈什么意思？是不是怀孕了？你给我说实话好吗？你急死我了。喂，说话呀！李逸轩，你这个混蛋 ，Go to hell！ 我明明是打给爱宝的，怎么会是唐敏熙接呢？喂，姐啊，你说有件事是不是太奇怪了？刚才我给爱宝打电话，是唐敏熙接的。哥们儿，你路子真够野的，和前女友调情，还要汇报一下唐敏熙。有什么好笑的？对不起，我不笑了。你说那个东西啊，叫安全拦截软件，它肯定在你们家的时候悄悄动过你的手机，然后再把你的电话给拦截了。所以你一打电话给他，他第一次只要不接，第二次你再打就直接转到唐敏熙的手机上了。那怎么办？这次唐敏熙绝对气疯了，你还是先躲几天吧。那你能不能帮我解释一下？好，那我试试吧。不过这种事儿我可不敢打保票啊。行了，先这样吧。魏吉阳的一番话，真的把我搞得毛骨悚然。爱宝为什么这么做？他为什么要把我的电话转移到唐敏熙那儿？难道他那天那个手势是想告诉我她已经怀孕了？李逸轩，你这个混蛋 ，Go to hell！ 你说那个东西啊，叫安全拦截软件。他在你们家的时候肯定悄悄动过唐敏熙的手机，然后再把你的电话给拦截了。所以你一打电话给他，他第一次只要不接，第二次你再打就直接转到唐敏熙的手机上。整件事来得太突然了，我真的需要整理一下思路了。 Just don't understand. Just don't get it. Is he serious? It just makes me so angry. I just don't get it. 我不明白 ，You know, I get it. 是我喜欢他，是我主动追他的，但他什么意思啊？还弄出一个孩子来？孩子，这绝对是个误会。你消消气儿，别生气了。这种事情怎么可能这么快就出来呢？那女孩是个精灵鬼儿，也许她就是故意骗林逸轩，结果把你给骗了。我向你保证，这绝对是个误会。没错，是误会，但不是我误会他。也不能这么说。你们俩好之前，他早就跟那个女孩断了，这个我可以担保的。后来又遇到，只是偶然，不可能是林逸轩有意安排的。有意，无意做的事情，才是最可怕的。爱宝这么做，他究竟是为了什么目的呢？从整件事情来看，
那天晚上，爱宝的突然来访，好像并不是像他所说的那样，只是一个偶然，而是他精心准备、有备而来的。哇，那你一定很能干。我代替我爸跟你喝一杯，希望你在事业上好好帮助他。真的很抱歉。那他怎么办呢？我想办法吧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先走吧。我先送你。爱宝那天故意把自己灌醉，趁我出去送唐米西，从我的电话上面得到了唐米西的号码。这一切的一切，回想起来太可怕了。哟，哎，怎么了？帮我个忙吧。行啊，什么忙啊？做我男朋友。啊？做你男朋友？不行，这不是就演个戏嘛，帮我演个戏有什么难的？演戏还得，我哪会演戏呀？这忙怎么帮你？哎，是不是兄弟啊？是。那你以后找我帮忙，我不帮你。那别呀，我想想行吗？想想。就演个戏而已嘛。怎么演呀？不如我们先演练一下。哎，来。爱宝，爸，你过来，干嘛呀？我有事要问你。那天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就是那天你对他做这么做，什么意思啊？有吗？我不记得这件事了。你不会是怀孕了吧？爸，你说什么啊？人家男朋友还在这呢。别骗我！真没骗你啊！哎，爸，你干嘛？那小子过来，来，我跟你说啊，对他好一点，否则的话，我对你不客气。叔叔您放心，我肯定对他好。我走了。这人谁呀？我爸。你爸？这也太年轻了吧！我们俩真的不能再这样继续下去了。我也许对你来说太老了，你应该去找个年轻的，更适合你的。也许我只适合做你爸爸。
喂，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现在这个样子，我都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别拿这种骗小孩子的把戏来耍我好吗？那小丫头肚子里的孩子是你的吗？那现在怎么办？OK， 我给你出个主意吧。你现在就把那个小姑娘接回家，过几个月孩子生了，你又当爹又当外公的，多幸福啊！说实话，敏熙在事业上对我的确有很多的帮助，也是一个非常好的 partner。我也知道，她真心的喜欢我。可以说，我们还是有感情基础的，这一点我不否认。如果不是那天晚上爱宝的出现，如果没有发生那件事情，也许我跟敏熙真的会开始走在一起。可是，就是因为那天晚上那个愚蠢的错误，这个错误既伤害到爱宝，也伤害到敏熙。我真是恨自己，我都干了什么？现在再想回头都已经不可能了。但公司怎么办？我不可能让个人的情感和公司的发展搅到一起。所以，作为 partner， 有好多话我还必须当面的和敏熙讲清楚。咖啡。谢谢。你今天能够来，就证明你心里还有我，我挺高兴的。其实说实话，我们之间真的没必要搞成现在这个样子。我希望你今天来，是为了我，而不是为了公司。我不想骗你，两者都有。我是一个在国外长大的女孩，我对感情很直接。你知道，在国外喜欢一个人，就是这种表现。我在乎的是这种感觉，感觉没有了，就等于什么都没有了。我知道，米佳，从我们认识到一起合作，可以说是一份缘分。我们没必要因为这件事情把所有东西都去打碎掉，对吗？我想问你一句话，你说，你有没有认真的想和我开始？你这个朋友我交定了。Yes！ 我从来没有给任何人做过 ，just for you。有。我想听真心话。爸，别再丢掉我好吗？可是，是不是因为你那个女儿？你知道吗？
不能够理解你们那个变态的情感。我真的觉得很恶心，你知道吗？很恶心，我讨厌他，我讨厌那个女人，我讨厌他叫你爸爸。我知道这种感觉你不理解。其实我想跟你说，有时候有种情感连我自己都不能理解。I'm done。我不想听了。我现在给你2个选择，你要不然让你那个女儿从我们的世界永远消失，要不然我就不知道会再发生什么事。有句话我想告诉你，我觉得这些都不重要，我只是希望你把生意、公司和情感区分开，能行吗？你可能做得到，我做不到。行了，兄弟，你也别太难过，我也知道这段时间难为你了。放心，咱们还会有机会的。哎呀，心甘情愿了，也不用这么说，这没有到最后关头呢。女人有时候在感情问题上真的很可怕。谁呀？来了。嗨，老爸，又想干嘛，女儿？来看你啊，顺便给你个惊喜。叔叔好。是够惊喜的。难道不请我进去啊？我人欠你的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啊是厨房，然后这个是我爸卧室，那个呢是我的卧室。爸，现在就你一个人啊？啊？一个人不挺孤单的吗？我觉得挺好的。哦，对了，爸，我之所以带吉米回家，是因为你现在是我最亲近的人嘛。那我交了男朋友，总得来认个家门啊。应该的。哎，爸，我肚子好饿，你有没有什么零食啊、方便面之类的？你知道我不吃零食，对吗？哎，吉米，你去厨房冰箱看有没有什么吃的。好嘞。哎，你搞什么鬼呀？你想干嘛呀？
我没有想干嘛呀。我是问，你想让我干嘛？我就想让我经常回来看看你就好了。哎，宝，我刚才全翻了，你爸爸家什么吃的都没有。哎，爸，你看呢？我给你们买吃的去吧。哎，那连续剧好像快要开始嘞。啊，那这是哪个台吧？这个。你看这个。第一个回应。哎，这看这个，看这个。这是经过充分准备的结果，是吗？哎，他太逗了。我可从没想到过。哎，你真让人信服，他被完全被迷住了。谢谢。你认为他怎么样？可爱。好人。谢谢老爸，那我们就进去，不在这打扰你了。谢师傅。没想到，哎，这个好吃，这个。我没这么说过，但想过吧？我想我们做的对。我可没法关着窗户睡觉，我会冻着的。从内心来说，我也希望爱宝有个全新的开始，全新的生活。我只需要安安心心的，只做他的老爸。可我没想到，爱宝会带着她的新男朋友来我这儿。当我看到这个年轻的男人真真切切地站在我面前的时候，我突然感觉内心有一种莫名的失落感。麻辣鲜师，明星宝宝取怪名。哎，爱宝，你不觉得特别无聊吗？现在？啊？有什么不好吗？在这里有的吃，有的住。我想要吃零食的时候，还有人买给我哎。
劲吗？这样？你无聊啊？嗯。那我们去找点乐子去，走。嘿嘿嘿，你怎么进来的？我走着进来的呀。嘿嘿，你们俩都有毛病吧？他进来也不敲门，吓死人呐！爱宝说进您家不用敲门。想干嘛？那个爱宝说她想吃水果，那冰箱里有，去拿去。那些是没洗的。你不会洗啊？嫌我洗的不干净。喂，你是她男朋友，你帮她削吗？好吧，我知道了。把门给我带上。爱宝说带皮的补钙。毛病。爱宝，苹果洗好了。谢谢老爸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家里别弄得乱七八糟的。我怕。可是我还想吃鸡翅哎。大小姐，都几点了？这大晚上吃什么鸡翅啊？明天再说吧，行吗？叔叔，其实我也想吃鸡翅。爸，叔叔，爸，你们是我叔，啊。洗好了。妈，喝水。哇，好香哦！点这个。这个啊？对对对，点点。我想告诉你看哪个啊？有。哎，你说咱俩跟这玩呢，你爸自己一个人做饭合适吗？那要不待会你先把这收拾收吧。要是我呀，怎么？好吧。太香了，我尝尝。我也想水果。是吧？好吃。我就说我脑袋不是盖的吧？
又怎么了？啊？爸，你今天做的鸡翅好像有一点太咸嘞，你可以去帮我买可乐吗？我说你们俩大晚上闹鬼呀！啊，这什么时候还不睡觉啊？哎，叔叔，你别生气啊，你别跟我们小孩子一般见识。哎，要不我去。行了，还是我去吧。谢谢叔叔啊。哎，叔叔，我要凉的啊。逸轩，这谁呀？我没打扰到你们吧？啊，没有，没有。看起来你真的饿了。真的很抱歉。你的女儿给我留下很深刻的印象。找机会，我请你吃饭，算是补偿。我还真没听说过，爸爸和女儿睡一张床的。拜托你别走了，行吗？我脑袋都大了。啊，给我多加个这个。我爸他好像回来了。该回来了。那，你们的可乐回来了。啊，你要3两可乐。哎，这2可乐喝多了容易拉肚子啊。哎，你们俩还有什么事儿需要我做的吗？一次性说完行吗？没了。真的没了啊？真的没了。没了，我睡觉去了。哎，不是，这是你爸吗？啊，这都不带管的。是啊，电话、短信、微信、MSN 都发了，一点消息都没有。看来这次他是玩真的了。那怎么办？投资的事儿就这么搁着。唐敏熙不跟进这件事儿，这不是等着早晚黄摊吗？我以为你们闹闹就完了，没想到。难道咱们的广告创意就一点价值都没有吗？我还真不信了。我看这样吧，明天呢，我亲自出去跑赞助去，公司你盯着。哥们儿，我必须提醒你，
你得认清楚形势。你以为你还是个小孩啊？30几岁的人了，还有多少这样的机会啊？这种能让我们大展宏图的机会，难道我们要放弃吗？难道你还相信那种只要有梦想，通过努力就能实现的童话？兄弟，我再跟你说一遍，咱们开的是广告公司，是靠自己本事吃饭的，不是他妈靠女人吃软饭的，好吗？再有，米西呢，跟我在公司里边只是同事关系，你难道想我跪下来求他？你看，说着就急了。你的性格我还不了解，我没让你去求他，我只是现在跟你分析我们公司现在面临的情况。咱们现在干的这件事，在圈里大家都知道。如果这次真的黄了，咱们在这圈可就不好混了。要不这样，回头咱们去找吴总谈谈，喝顿酒，看看到底是个什么情况。唐敏熙那儿，我去谈。你确实不是个求人的材料。这个事儿啊，咱们也只能看一步走一步。作为朋友，我郑重地提醒你，这个公司对咱们来说是一个事业，必须要认真对待。再说，还有那么多员工靠着公司来生活呢，我们不能只从自己来思考。